欢迎你们收看 Baking with Connie、Jocelyn。今天我们会用到泡打粉、苏打粉、巧克力粉、巧克力、沙拉油、糖、叉叉粉、4颗蛋、面粉和白泡子。把巧克力切碎。先把55公克水倒进锅里，热起来。水好的时候，再把12公克的巧克力粉拌进去。拌完时，再加2公克的苏打粉进去，把它拌好。把蛋黄和蛋白分开，留住蛋黄，然后打4个蛋。加入40公克糖，40公克水，然后30公克沙拉油。You're going like this. And then, great. Why don't you do it next with the flour, and then we show you the mix it? Are you recording right now? 现在加入刚才热好的巧克力粉。OK， 加一点香草。然后再加100公克面粉。把蛋白和180公克糖混入，混起来。然后加入2公克的叉叉粉。好的时候，把巧克力面糊折进去。将面糊倒入已铺上白纸的烤盘中。把烤箱弄到190度，再把蛋糕盘放进烤箱里。把300公克奶油放到碗里面，再加入
250公克糖粉，然后拌。加一点可可粉。OK。发泡巧克力奶油抹上去。把另一半的蛋糕放到一半上面。把发泡奶油挤上蛋糕上，最后把弄好的巧克力放在蛋糕上。